哎，今天我们来讨论尼浪的 Gadas Dua Set Dua Gadas Dua，有一些容易的问题我就跳过咯，因为我们只有1小时半嘛，我们就要取舍一下，要珍惜时间，要取舍一下。好，第一题的呢，thermometer 的，它当然是要拿来量疏忽咯，它不是量本来该哈巴的咯，所以这个我们很容易啊，可以轻易的 KO 它了。然后他问我们。Thermometer dengan berbuli yang lebih kecil dalam darjah 1.2 就是这个哎，darjah 1.2 lebih adalah lebih 什么 kurang pekat 还是 lebih pekat 我们应该要选 lebih pekat 因为小的哦，小的 berbuli 啊，它不会失常很多的 tenaga haba，当它接触到 tenaga haba，它就开工了，它就开工往上飙了。但是如果是 berbuli 很大呢？他就讲，胖的人啊，你想象看胖的人，他工作比较慢嘛，那，所以他，你给他哈巴勒，他没有这样快更棒，因为他还有很多哈巴可以私下的存起来，好，所以我们要讲小的 berbuli 是 lebih pekat 的。Apa kondisi fizik yang berubah pada mercury apabila suhu bertambah？我们就写 isi padu 咯，尽量写完整号哦，isi padu mercury。我发现到有些同学他只是写 isi padu，但是如果你当然也是可以啦，也是可以算是对的，这样就没有这样完美咯，因为他可能狡辩的话讲哦，是不是 isi padu 这个 run 啊，isi padu run udara 啦，还是 isi padu 什么东西呀？所以我们就写 isi padu mercury akan bertambah 咯。Berikan satu sebab mengapa mercury digunakan dalam thermometer itu，为什么要用 thermometer mercury 呢？这个应该是属于 PT3 的范围，PT3 的 level 的，OK，参考答案会有很好的参考，你们可以看哦，他直接写到很多给我们，这些都可以用来，tidak melekat pada dinding kaca tidak tanpa tidak menguap legap dan mudah dilihat legap 的反义词就是 lucina 是透明，legap 就是不透明。不透明的话，它就可以用眼睛看到它的 reading 哦。然后 mercury 也是 conductor 哈巴氧 baik mengejut dan mengembang secara seragam boleh mengejut dan mengembang secara seragam 它的大概率也很高，它不会因为测量一个100度的东西它就沸腾了在里面啊。所以这些 point 都很好，大家可以记下来哦。虽然它只是一分啊，你就选其中一个 point 写起来，但是最好呢，大家都要记得全部咯。这是第一题，我们轻易的就解决它了。接下来第二题，有一个 sinaran electromagnetic 被照射在一个 Kepingan logam，以及这个 Kepingan logam 呢就释放出 photoelectron daripada permukaannya yang diletakkan dalam satu kabel vacuum。放在 kabel vacuum 的目的是要让那个 photoelectron 飞出来的时候，它不会发生 pengionan 跟 molecule udara sekeliling。Tenaga bagi setiap foton 是2.8 electron volt。当我们看到 photon 的时候啊，我们就要当做它是 dari pancaran 的，dari sinaran cahaya 的那个啊，dari sinaran cahaya 的 tenaga foton 呢是2.8 electron volt。Fungsi kerja bagi logam ialah 1.1 electron volt。这个是 W not 哦，fungsi kerja。Apakah dimaksudkan dengan fungsi kerja bagi logam itu? Ah, 这个大家都会哦。Tenaga minimum yang diperlukan untuk oleh photoelectron untuk terlepas daripada permukaan logam，这个是照本宣科这样子啦，就跟着抄。你要大概拉住 photon 啊，这边可能就有同学会卡着哦。拉住 photon 是什么呀？都没有给我，这边都没有给。拉住 photon 是什么？所以他已经讲了，当你看到 photon 的时候呢，你就要想象这个就是拉住 bagi cahaya sinaran，拉住 bagi cahaya sinaran。所以，在 cahaya sinaran 它的光线，它的速度呢，就是光的速度咯，三 exponent 八咯，ms 减一。所以，laju photon sama dengan laju cahaya sinaran sama dengan 三 exponent 八 ms 减一，这个是它答案。Hitungkan tenaga kinetik maksimum Ek max dalam unit joule untuk satu elektron yang dipancarkan daripada logam。然后，它给我们这个测换的指标。一个 electron volt sama dengan 1.6 exponent 19 joule，我们也知道总公式这个啊，总公式，这个 tenaga photon sama dengan fungsi kerja 再加以
tenaga kinetik maksimum bagi fotoelektron yang terlepas. 然后我们知道我们找的是 E K max 哦，所以我们就这个方式会比较快，我觉得，因为我发现到有一些同学哦，他是先把这个，有一些同学他是先把这个换成 joule， 然后他得到的 E K max 就直接是 joule， 但是如果你个别换，你看啊，这个你换一次，每换一次就是你要乘一个这个东西嘛，看。 我是怕说大家步骤变成繁杂了，然后你按 calculator 啊，你按错的几率也比较高，所以比较方便的方法呢，就是先不要换它，先用 2.8 以及 1.1， 你可以用的。所以 2.8 electron volt 是等那个 photon， 等于 1.1 electron volt 是风是一个加，再加 E K max， 然后这样子，因为它是 electron volt， 这里也是 electron volt， 它是可以拿来加减乘除的。 所以你得到 1.7 electron volt， 最后才来一次过换，得到 1.7 electron volt 才配上这个，一次过换你就得到 2.72 exponent 减19。当然了，你早早换，你也是可以得到对的答案，但是比较不保险，明白吗？比较不够保险，因为你要按的次数比较多，因为你要按这个东西要按两次。 按一次在这边，又按一次在这边，可以明白我的表达吗？大家可以跟得到吗？可以明白，请给一个一号。所以我们要尽量让我们的步骤啊，那个犯错的可能性减到最低。让我们犯错的可能性减到最低呢，就是要减少你按 calculator 的次数。哎，减少你按 calculator 的次数。 你看我这里啊，我只按一次不了，按一次 1.6 exponent 19。如果你要先把这边换变变的话哦，你就要乘那个 1.6 exponent 19，然后你就变成 joule。这里也是你要按多一次，所以你按两次，这里我只按一次嘛，所以我们就减少那个几率犯错。好，来到第三，啊 ，prinsip Pascal 啊，apakah prinsip terlibat dalam sistem hidrolik prinsip Pascal？ Bandingkan tekanan di titik P dan Q. P 跟 Q 的tekanan是怎样呢？ Sama. Okay? 因为 prinsip Pascal 告诉我们， 在 sistem berdali tertutup， sistem berdali tertutup 就是说已经被关起来密封着的空间， sistem berdali tertutup， 它的tekanan boleh dipindahkan secara seragam kepada semua titik， 所以它的每一个地点的那个tekanan都是一样的。 这个是 Prinsip Pascal 所讲的，然后教我们找这个 tekanan yang bertindak ke atas minyak dalam sistem hidrolik， 这个我发现大家都做的正确啦，所以我就不想谈。B 等于 force per area，force 就是这边有 onboard gel 啊，你看 onboard gel 它是用 80 N， 所以这边小的嘛，看小的 F 是 80 N， 然后 onboard gel 的 luas是 0.5 ，onboard besar 的暂时还没有用， 0.9 暂时还没有用，所以我就没有 highlight。所以我们就要用这个 80 跟 0.05 呢，搭配起来得到一个 1600 pascal， 或者你要用这个 unit 也是可以，因为是 newton per meter square 嘛， newton per meter square， 或者是你要写 pascal 也是可以。接下来，你刚刚等下你跟那个我来指这个task onboard besar 度，这个时候呢，我这个 nilai 就要用了咯。 这个你来就要用到了，所以这个 1600 pascal 将会公平的被转移到这个 onboard besar。你这边的 tekanan 会很公平，很没有偷吃的，直接转到这个 onboard besar。所以我们依然是用这 1600 等于 onboard besar 的 daya 除以 onboard besar 的 luas， 所以我得到 1440 newton。你看哦，从你发力啊。 你发力才需要发力80，你的效果可以出到1400，哇，这个你变大力士去了，你轻轻一按它就抬上来了，变成大力士了。接下来，apakah berlaku kepada jarak tersisa yang dihasilkan oleh kelompok besar jika terdapat gelombang udara di dalam minyak hidrolik？ 意思是说，如果在这个 minyak 里面有存在空气泡，有存在很多很多的气泡的话呢，那么它 jarak 的是三
它这个被移动上下的 jarak 会怎样呢？ 我们的答案就是 jarak terbesar pada ombak besar akan berkurang， 因为呢它的效率减少了，那个空气泡很容易被压缩，所以它就造成，当空气泡被压缩的时候呢，它就没有得到被抬上来了，没有办法被抬上来。 所以呢， kerana， 如果你要说出你的专业啊， 你就可以写咯， kerana gelombang udara mengurangkan keberkesanan prinsip Pascal， 真正来讲啊， 你这样子已经有分数了， okay？ 这样子已经是得到分数， 反正一分不了嘛， 但是如果你要求完美的话呢， 要 show off 一下子的呢， 你就写 kerana gelombang udara mengurangkan 它的 efficiency 咯， prinsip Pascal。 接下来来到第四题， 大家还好吗？ 到目前还 OK吗？ 还 OK， 请给一个2号， 还是有什么问题吗？ 好像我会讲太快吗？ 好像会赛跑这样哦。 OK， 大家都还好吗？ 好，谢谢大家的回应。 来到第四题， 尽量我都不讲废话哦， 我们都尽量， 能够 把时间用在最好的地方。 Okay， 现在有一个 magnet bar digantung pada satu spring menggunakan kaki retort。 OK， 怕我哮喘是吗？ 讲慢一点点啊。 OK，magnet bar digantung pada satu spring menggunakan kaki retort。 Magnet bar tersebut disesakan ke bawah dan dilepaskan， 所以它被拉下来。 这个 magnet 啊，你用你的手指把它拉下来， supaya boleh berayun ke dalam solenoid yang disambungkan pada sebuah galvanometer berpusat sifat. Ayunan magnet bar akan menghasilkan arus arahan dalam solenoid. 但是哦，这个形容哈，这个形容 disesakan ke bawah dan dilepaskan， 这个形容并不足够让我知道它被拉到哪里哦。 我不知道它是被拉到底部呢才放上来呢，还是只是拉到这边才已经放了，你们明白吗？它可能哦，这句话啊，它可能讲我的 magnet 被拉到这个位置才放手，如果被拉到这个位置才放手呢，它就 amplitude 比较高咯。也有可能它只是拉到这个 balance 不了就放手，拉到这个 balance 就放手，它也是可以的，哎呦妈呀！ 所以这句话它有模糅的地点，但是可能它也没有影响到接下来的回答，可能没有影响到接下来的回答。所以重要的是什么？阅读下面的问题，给它比较全面一点点。你要大概 maksud arus arahan 啊，这个大家都会的。 arus yang terhasil disebabkan oleh pemotongan flux magnet oleh conductor yang melalui medan magnet， 或者你们要跟书本的也是可以。 arus yang dihasilkan disebabkan oleh perubahan medan magnet pada conductor， 这个也可以跟着我的方式也可以。哎，如果你想要抄，我建议你们可能如果来不及抄，你们可以等一下看回重播，然后你们就停在这个 screen pause 这，你就可以抄下来。哎，arus yang dihasilkan disebabkan oleh pemotongan flux magnet oleh conductor， conductor 是什么？ conductor 就是这个 solenoid， 因为它可以 conduct electric。 它是导电体，导电体就是 conductor electric 哦。Yang melalui medan magnet，medan magnet 由谁所提供呢？由这个 medan 啊，这个 magnet 可够提供 medan magnet。Mengapakah arus arahan dihasilkan？ 因为 terdapat pemotongan flux magnet oleh solenoid。其实这两句有一点一样哦，一跟二的情况差不多一样。反正我第一句里面都有讲到 pemotongan flux magnet 啊，这里又再讲多一次咯。 然后这边可能就 khusus 一点咯，比较 specific 一点，讲到这个 solenoid。写 gerakan relatif 可以啊，现在，让我看一下，有同学打在 chat box 啊，大家可以参考一下。有同学打在 chat box， 他说写 gerakan relatif 可以吗？嗯，你写是不是你这样子写呢？ Terdapat gerakan relatif di antara magnet gagal dengan solenoid， 是不是这样子写呢？你是不是这样写？
是我，如果是我啦，如果是我改考卷，我是觉得可以的啦，因为我是宽容大量的嘛，可以，我比较包容的。但是啊，如果要刁难的人呢，他就不接受了，为什么呢？什么是 Garagan Elective？如果我的 Magnet 在这边，我的 Solenoid 在这边，这样远哦，这样远，然后我这个 Magnet 啊，移动上下，我的 Solenoid 也移动上下。这样远啊，它的麦丹都达不到下面了，明白吗？虽然这个 magnet 的高跟这个 solenoid 也可以发生 Garagan Elective，但是也有可能它是完全够不到 flux magnet，因为它们太远了。所以最直接的回答呢，就是 Tetapak Permohonan flux magnet，就是有切割到 flux magnet 才会有发生 arus arohan，可以明白吗？可以回答到你那个问题吗？如果你距离放1 km 这样远，然后依然是有 Garagan Elective，那只是它的麦丹都不能去到这样远嘛，对，啊，所以刁难的老师他就不给分了，OK？好，B and B 的第一，tanda kan satu betul pada kutub yang betul, kutub magnet yang betul pada soalan A, apabila magnet bergerak ke bawah, 啊，这个。D A 哦，它很好，在这边哦。这个 B 啊，这个 B 它就让我们放下这个顾虑了。刚才我还有一个顾虑，就是说我可能会 get 不到还要讲什么，我有这个顾虑。但是这句就很好，它讲说 solenoid D A 就是在这边哦。A 啊，在这个 A 区，它已经锁定在这个 A 区了。然后它讲在 A 区的时候呢。Magnet 是正在做什么？Magnet 是正在朝下移动，在 A 的区哈，Magnet 是正在朝下移动。所以如果 Magnet 正在朝下移动，根据 Hookham lens 来讲呢，它要接近它，它不给它来，所以这个也是 udara 来的。我写那个英文字哎，当。这个 magnet 高啊，这个 magnet 高，而且它这个是 kutub utara 嘛，它 kutub utara 正在朝靠近它，它也有一个可能性要反抗它，所以它就变成 utara 咯。这个是 Hookham lens 告诉我们的，所以它就变成 bagian A 就变成 utara，好、哦，然后 pada raja 4.1 tandakan arah pengaliran arus pada soalan itu。既然我们知道这个是 utara 呢，既然我们知道这个是 utara，还记得我们上一天有提到的那个。跟 Gaman Maxwell 感恩嘛，还记得吗？跟 Gaman 感恩感恩 Maxwell，就是你的拇指啊，拇指是对着 Udara，然后四根手指是合拢，拇指对着 Udara，四根手指合拢。我们四根手指呢，就是代表 Arus 的方向，所以我每一个，如果你空间足够的话，你就每一个位放一个这样子的箭头咯。有吗？有印象吗？这个跟 Gaman 当然 Ganan Maxwell，虽然我画的图太差了，来，可以吗？有印象的请给一个三号，好像是那天才讲不了，这个方式我觉得可能你们比较容易掌握吧，它比起那个用眼睛看的。有时候我比较习惯用眼睛看它的方向的，哎，所以我们解决了。那么，刚好跟 PC 安迪古纳看我们能读跟 Arus Arohan 读 Hookham lens，这个蛮冷门的哦，我觉得这个常常比较少出，但是也要去认识它一下哦。法拉第反而比它出名，法拉第比它出名，lens 是讲阿拉的。OK，考考大家，你们记得法拉第的是什么吗？法拉第的是讲关于什么？来考考大家，Faraday 跟 lens 啊都是用在 electromagnetic 的部分。那么如果考题出来一题，你要大干胡工 Faraday，这个是专注在啊 lens，它是专注在 ara，那么 Faraday 它专注在哪里？给我们有同学回答说，permotongan flux magnet，答对一半喽。
bilangan kegelung tersutup. Jaga bu tie cie, okay? Bukau tie cie. Faraday 的是关系跟 magnitude, 你们记得? Magnitude. Faraday 告诉我们, magnitude arus aruhan yang terhasil adalah berkadar terus dengan kadar perubahan flux magnet yang menghasilkannya. 有没有这个印象? 有没有这样子的印象? Hukum Faraday menyatakan bahwa magnitude arus teraruh adalah berkadar terus dengan kadar perubahan flux magnet yang menghasilkannya. 有吗？有没有印象吗？有印象请给一个四号。没有印象，你们就要回去翻书了。哦，惨了，全部人有印象啊 ，magnitude arus aruhan yang terhasil magnitude arus aruhan yang terhasil adalah berkadar terus dengan kadar perubahan flux magnet yang menghasilkannya. So, 你们去复习一下 Faraday. 让他安息一下，不然没有人记起他。你要拿三支香拜拜他也是可以。哎，接下来第4.2，menunjukkan satu bencana arus paralel engkas. Kegolong bencana itu diputar pada arah ikut jam. Pada raja 4.3, lakukan isyarat wotan output melintasi perintang A. 我发现哦，刚刚早这个也是我早上才做的，早上我做了，我发现到这个是一个问题。 因为它放 battery， 来放 battery 就错了。因为放 battery 的话，它是什么？来回答我一下。没有 battery 的是叫做 bencana， 有 battery 的是叫什么？啊，对，有 battery 的是叫 motor， 啊，有 battery 的是叫 motor。 你是用 motor 是用电来产生 putaran。 但是 bencana 是用 putaran 来产生电，所以它是要 jana arus ulalik， 它不是要，所以这个要改掉哦。你们可以把这个 component 呢，可以把它换成 perintang， 或者是换成 elemental 都可以。mental 应该是没有这样子的，mental 没有这个太阳的光光的，OK， 没有这样子的。 所以你们自己改一下哦，在你们的书本上，你们要换成 mental 也可以，换成 perintang 都可以，绝对不可以放 battery 咯，或者是 cell cooling。所以哈、哦，这里要记得，嗯，这边有给大家注明 ，motor 才有 battery， bencana 不应该有 battery。generator 啊 ，bencana 是 generator， 它是反而是它要靠 putaran 来产生 arus 的 ，OK。 Saya pada raja 4.3 lakukan buatan apa merentasi perintang A. Nalio perintang A. Oh,我猜想哦，他应该是这边他本来要画perintang的，是不是？你们觉得同意吗？本来他应该是要猜画这个perintang的，你们同意吗？还是我自己在尬聊？ 所以他这边才讲嘛，讲 merentasi perintang， 所以他要我们这个其实也可以放一个 OSK， 如果你要更加复杂，你就可以放一个 OSK， 你可以就放一个 OSK 在这边呢，你就可以 trace 到它的本舵是这样的咯，本舵，哎、okay? ，放一个 OSK， 你直接看到它本舵是这样子的。那么我们现在要来画、啊，他都告诉我们了。 他都告诉我们，他是 bencana arus ulang alik， 所以 arus ulang alik 的模样大家要记得咯 ，arus ulang alik 的模样啊，它肯定上面的区也要走，下面的区也要走，上面也要有，下面也要有，这个是 arus ulang alik。但是什么时候要高，什么时候要低呢？如果你这样子画，我用红啊，另外一个颜色画一个错的给大家看。如果大家这样子画，怎样啊？哎，等一下，我要画一个错的给大家看先啊。先高，哎，怎样画错的给大家？错的，嗯，先高。
等一下，我想看一下。哎呀，我先教对的先啊，等一下还画错的。哎，先教对的先啊，对的啊是这样子。对的是，当它横躺的时候，是加拉门达达，这个是是加拉门达达，或者是是加拉门乌夫的时候 ，horizontal 的时候啊，它是完美的切刀，完美的切刀 flux 门呢，因为哈、哦，我们的 flux 是这样子去的嘛。从乌达拉奇斯拉旦，这个是啊 ，Madan Manek 从乌达拉奇斯拉旦，对不对？然后呢，当他这个 Gagalong 啊打横的时候，他是正在要上来，也有可能是正在要下去，就看他的阿拉布达拉喏啊，他讲你不大看一个江嘛，看你不大看一个江，就是他正在要朝上来，所以他正在要朝上来，而 Madan Electric 是这样子，所以你看他。割刀的，它割刀的情况是90度的，所以这个是完美的90度的薄膜动案，所以它一定是要在一个窝端分叉，还记得吗？窝端分叉就是最顶点的 ，OK。然后当它直的时候，是叫它 vertical 啊，是叫它门啊门张张，或者是门那个的时候啊，是叫它门张张，或者是叫它门那个的时候啊，你可以画咯，你可以假假画多一个门那个的。就是这样 ，Mendega 的，不要讲话。Mendega 的时候哦，你看呢 ，Mendega 的时候，他要一个 jump 嘛，还要一个 jump， 他就是正在要走这边，这个巴斯眼正在要走这边。同样的，你的 Madan Manek 也是走这边，所以这样子他只是讲路过啊，他讲只是。滑过去不了，它并没有割到，因为你的这个巴斯眼是正在要走这边，你的 Madan 也是走这边，所以它是是扎拉斯拉利的走，它是 Bergerac 是扎拉斯拉利 Madan 是朝这边 Gagalong 也是朝这边，所以他们 Bergerac 是扎拉斯拉利呢就不会割到本摩东，不会发生本摩东安 flux， 如果没有发生本摩东安 flux 它的窝端仰的 arrow 就等于零，所以你看每一次直的地方，每一个直的地方，我们都要锁在零的区域。每一个直的地方呢，直的地方都要放零。然后呢，本来哈、哦，如果这边放 A B 啊 ，A B C D 啊，这个时候是变成 D C B A， 因为它转了180度嘛。转了180度，所以它这个时候是门达达门夫夫或者是 horizontal 的时候，它得到 maximum 的阿鲁斯阿罗汉。同样的，在另外一个时候180度的时候，它也会得到一个 maximum， 只是说它方向转换了，方向改变了。所以因为有这些据点，我们就可以拉嘎出我们的形状。这样子听得懂吗？拉嘎兰的部分可以学会没有？给学会，请给一个四号，那高兰的部分听得明白吗？明音 OK 吗？啊，所以你们是先标记哈，先锁定这个要在把 CX， 这个要在把 CX 零啊，就是讲它零的，它没有 arrows 的，没有窝单的。然后这个呢，你要这样子画也是可以，你要先来这边也是可以，喜欢你啦。反正呢，它就是要分叉，这个冰色的也是可以啊，冰色的也是可以，但是怎样是不可以？怎样是不可以呢？就是我拿 Google 来，一开啊、就是你把这个所谓高点、这个低点、这个高点，这个讲啊，这个高点、低点。然后这个又高点低点，就是你把高的写成低，然后把低的写成高，这样子就错了。这样啊，是这样吗？哦，等一下啊，然后高点又变成低点啊，这样子勾勾色的就错啊，chocolate色的就错了，因为你把
理应啊，直的时候是没有电的嘛，直的灯盖的时候是没有电，但是你把它变成窝蛋不加就是错了，可能应该是要 maximum 你把它变成这个你就错了，可以哈、哦，你看呢、啊、蓝线哦，蓝线是算是一个不当然灯盖，因为一个 lambda 嘛，蓝线还、啊、蓝线呢、啊、是一个感觉像是一个格隆邦分哦，对不对？是一个格隆邦分哦，是一个 lambda 啦。蓝线是一个 lambda，粉红色线也是一个 lambda，chocolate 线也是一个 lambda，因为它是 direct 分叉可分叉，但是它是错误的，它是错误的，所以你们改次要记得咯，可以了没？Apakah yang berlaku kepada wattan output jika bilangan kegelung lebih banyak lilitan？所以你的 wattan output 就增加咯。Laju kegelung bertambah，你的 wattan output 也会增加，所以这个答案就是这样。好，第四题还有情况吗？如果大家第四题都 OK，请给一个第二次思考。我们就 proceed。好啊，没有问题哈。来到这边。Raja 5.1, 5.2 menunjukkan satu eksperimen dijalankan untuk mengkaji satu hukum gas. Satu turis udara terpengap di dalam tiup kapil dipanaskan satu ketika. Apakah yang dimaksud dengan suhu? Suhulah sukatan darjah kepanasan. Yotore,那个东西有多热？这个大家都会的哎。Berdasarkan 5.1 ke 5.2 bandingkan panjang udara yang terperangkap dalam tiup kapil. 这个也是很容易的，就是看图比较不了。你看到这个比较多嘛？嘿，这个、比较少，所以5.2多过5.1。然后疏忽样的不能干，当然就是这个有烧哈吗？这个没有烧哈，当然是5.2的疏忽大过5.1咯。但是我考试我考试要写完整啊，写完整整句的，不要像我这样子懒惰的，不要这样子 short form 的。Nama kan kuantiti fizik yang diwakili oleh turus udara yang terperangkap, 哦，就写 isi padu udara 咯。啊，它的 quantiti fizik 就是 isi padu，就是这个 isi padu 啊。Isi padu udara. Gunakan jawaban di UB, nyatakan hubungan antara kuantiti fisik UB san dengan suhu. Justru nah, ini isi padu dengan suhu ya semua kuasi. Semakin tinggi suhu, semakin besar isi padu udara. Namakan hukum fisik yang terlibat, hukum Charles. Ini saya kembali ke kunci le, forward T. Jadi, T dan V, hukum Charles. Suhu air meningkat. 什么意思？疏忽阿耶门尼干在哪一题？这题，你是写哪一题？在加一个阿耶哦，给、OK, 我把这个问题打给大家看看。这个 C，虽然你写的啊，你写的写疏忽 iron 门铃盖可以嘛？写疏忽 iron 门铃盖可以不可以？虽然你写的事情是实际有发生，当你用本能鲁班生烧它的时候，疏忽 iron 实际上也是有发生在门铃盖。但是当我们要形容它的胡公案的时候啊，我们是要锁定在胡公 gas。你看它 dot 的地方，它就问我们胡公 gas 呀，OK？所以我们要锁定在胡公 gas。所以最好啊。不要太限制在 air。如果你写 semakin tinggi suhu air semakin besar isi padu udara，这个就虽然它是有发生，但是呢，我们要比较紧接，比较贴切的，比较贴切的就是 semakin tinggi suhu udara semakin besar isi padu udara，这样子才好，明白吗？所以如果你不要写东西，你也可以咯。semakin tinggi suhu 不要写 udara 或者是 air，maka semakin besar isi padu udara。可以回答到这个问题吗？我们要做的 pemerhatian 呢，我们要做的 pemerhatian 在这个 experiment 里面是关于 hukum gas 的，所以我们都要把我们的回答锁定在 hukum gas，所以这个是 hukum Charles。5.3 menunjukkan graf yang diperoleh dari eksperimen suhu theta yang jenis kisaran apabila diekstrapolasikan sehingga memotong faksi x. So, kita objektif, ada satu soalan, dia tidak memberitahu kita apakah tujuan melukis graf, ingat tidak? Kita
这一份的有一题它是有问说 apakah tujuan melukis graf， 还记得吗？它的两个tujuan， 其中一个tujuan就是mengkaji hubungan antara dua pemboleh ubah， 另外一个呢是 memperoleh data-data di luar julat， 因为你做 experiment 你只能够做到这个区域的 data 不了， 后面的区域的 data 你不能够做到的， 因为你有没有办法去到一个简二七三的 这些地方做实验， 没有吗？他没有办法去到那个地方， 所以我们靠这个 extrapolasi 可以得到把答案di luar julat。 所以 apakah nama yang diberi kepada suhu tita pada raja 5.3， 这个suhu叫什么？ 真正它的名字叫做 sifat mutlak， absolute zero， absolute zero， 绝对的零度，绝对的零度。然后或者你可以加放一个 零 Kelvin， 绝对的零度。什么意思是绝对的零度？你要大概啥都几率 guess， 绝对的零度就是想象的，可以想象的零度，就是想象到世界上一切东西都 molecule 也没有整动了。实际上啊，你的nucleus， 然后 electron 嘛，哈， electron 是打叉，你有 nucleus， 在任何时候啊，我们的 electron 都是在旋转着的，不管它的气，那个气体的它的温度多小，它都是在旋转的，都是有动，有动就有等那个，但是这个是假设的一个理想境界，就是绝对的零度的时候呢。 我们就想象到说 molecule udara 是完全 stop 了， 所以它没有拥有的那个，这个是一个假想的理想境界。 Apakah berlaku ke atas laju molecule gas apabila gas suhu bertambah， 啊，suhu增加， tenaga kinetik 就肯定增加， laju 也肯定增加。就好像你这个怎么形容呢？ 这个大家都会拿，就是热的时候它肯定跑得越快咯，因为它具备等那个嘛，它具备等那个。我们有同学问，如果零度以下 molecule 会动吗？照 quantum physics 来讲啊，照 quantum physics 来讲，零度以下也会动的，也是在动着的，因为在 量子物理学里面，我们这个宇宙啊，就是来自于 mass 跟 energy， 整个宇宙就是 mass 跟 energy 在转换不了，所以怎么样都好，都是有 energy 的存在，只是说它一直在无法变动。所以我回答了这个问题。这第五题完毕，还 OK 吗？大家要记得它这个词 sifat mutlak， 还 OK， 请给5号。 OK， 延续刚才的问题啊，延续刚才的问题，零度为什么零度以下会动，零就不会动？因为我讲的那个零度以下是实际的境界，明白吗？我讲的那个零度以下会动啊，它是实际的 phenomena， 然后这里也是算零度以下啦 ，secara darjah Celsius， secara degree Celsius 来讲，它也是零度以下了嘛，嗨。 它这个零度以下是不能动，是因为它是一个 ideal 的 state， 理想境界。就是当这个零 Kelvin 的时候，或者是 sifat mutlak 的时候，我们把东西都当做没有动，才好做研究，才好做你的研究。但是实际上这个世界上的现象，真实现象，它是会动的，所以你要区别哪一个是理想，哪一个是 实际 reality 跟 idealized，OK， 哪一个？我们这里是谈理想的，我们这里是谈理想的境界。好，我们来到第七题 ，satu liter terdiri daripada battery 2 volt， 2 li，OK， 2 li，它借成10 li berseri， 所以就变成4 volt 咯。然后有两个 perintang R yang serupa， bacaan ammeter 是 0.1 ampere， 1.0 ampere。 可以动干 nilai perintang R， 所以我们先要计算出它的 jumlah rintangan， 因为它是 secara berseri 啊， secara berseri， 这个蓝色线你先不要看先，它是下面的问题的，它两个啊 secara berseri 嘛，所以 jumlah rintangan 等于 2R，
然后我们用那个总公式 hukum hook， 不是 hukum hook， 叫什么 hukum ohm， OK， sorry， hukum ohm， sorry 啊 ohm， OK， 讲错你的名字了。所以 hukum ohm 的总公式是 V 点点 IR， 但是在这个 case 呢，我们要用总 R， 总 R， 所以呢 ，R root 乘以总 R 等于 V， 这个4牛顿等于1 ampere 乘以两个 R。所以 R 就是等于2 ohm 咯。Apakah yang berlaku kepada bacaan ammeter apabila dawai kuprum disambung pada P dan Q？ 现在我每次找事做，把一个dawai kuprum 连贯从 B 搭一个桥梁，从 B 搭一个桥梁到 Q， 那么我们的bacaan ammeter 会怎样？ bacaan ammeter 会增加，因为呢，它提供了一个桥梁 shortcut。他这样子 ，Arus 这样子走来哈，走来走来走来，他可以 shortcut short circuit 走来这边，所以意思说他可以省略掉一个 R， 他可以省略掉一个 R， 这边有多嘛哈，我讲过这边有啊，这边有收多的钱，这边没有收多的钱，你就绕道啦，可以绕道不用给钱，然后呢，把站 ammeter 就增加咯，因为你的 R 小嘛 ，V 等于 IR， 当你的 R 整体的 R 变小的时候呢？然后你的涡单又没有改变了，涡单等于4 watt， 所以就变成你的 I 就增加了，所以你的 bacaan ammeter 会增加了。另外一个形容呢，就是以前有曾经给大家形容过的，这个是你的纪律老师、纪律主任巴拉，给巴拉站在这边，然后你要去厕所，这个巴拉在这边，然后你遇到他这样大字在这边，你就怕他，所以你就绕道而行，绕道而行，这样子可以吗？OK， 到这边可以明白吗？第七，请给一个七号，如果 OK 的话。到目前为止，我跳过第六题哦，因为有一些题我觉得你们已经讨论过的啊，比如说沙巴的那个题目已经讨论过的，我就跳过了。好像第六题那个 diode 是吗 ？Rectification 是吗？第六是 rectification 是吗 ？Rectification 好像是沙巴那一份我们有讨论过了。所以我就跳过了咯，来到这个 B 啊，然后叫 7.2 门的就跟 recorder rumah di rumah bagi alat elektrik yang tidak berfungsi dengan cekap， 它们的连接并不是很完美的发挥。Cadangan satu gaya liang yang boleh digunakan untuk membolehkan alat-alat elektrik berfungsi dengan lebih kau siali berdasarkan aspek berikut， nilai wattan bagi bekalan kuasa， 你看啊，它能够发挥240的。如果你给他240他就可以做足他的工作，但是你只给他200为了我，当然是分量不足够了哈，所以我们就讲 tambahkan nilai wattan kepada 240 watt。 为什么呢？ reason supaya alat elektrik dapat berfungsi dengan wattan optimum。 我觉得我这个解释会比他的书的答案比较完整，书的答案是，我们看一下第七，书的答案他直接给我们这个240，然后他讲我们 berkalan wattan sama dengan wattan alat elektrik 都可以啦，你可以跟着他的也可以，然后跟着我们的也可以 ，OK， tambahkan nilai wattan kepada 240 supaya alat elektrik dapat berfungsi dengan wattan optimum， jenis susunan bagi alat elektrik itu secara selari。因为好，如果我们是叫它 berseri 啊，这样子，如果我们没有改掉它的susunan 的话哦，即便是你给它240，等一下，要回复那个，我先解释这个，如果你没有改掉你的这个 susunan 哦，即便你在这里你给到它240，但是它因为它是是叫它berseri 嘛，哎，这个 ve。然后这边是 V1 加 V2 等于240，所以哈，如果你没有改掉它的susunan，即便你给它sumber是240，到了它个别的器材的时候呢，它也是被分割掉，它也不会得到足的240，可以明白吗？因为这两个就好像那个本巴哈基窝丹的那个方程这样子，你们还记得那个 transistor 的那个sambungan 吗？transistor 的sambungan，
这个区域啊，这个区域叫做 Perm Bahagi Wetan。顺便学一下哦 ，Perm Bahagi Wetan。这个区域啊，叫做 Perm Bahagi Wetan， 因为它把这里的总窝蛋分配呀、啊，分财产了。同样的，这个也是一样。当你没有改它的属数，那你只是增加它的窝蛋变成240的话，它也是会 share share 用的。它的窝蛋240啊，会 share share 用，所以它也是得到不满足的240。所以我们要三蹦死扎拉死拉力。在继续之前呢，我要回答这个问题啊，等一下 copy paste 一下。我们有同学打在 chat box 有一个问题，就是 wooden optimum 的意思是什么？ wooden optimum 的意思就是 g maximum 的吗？ maximum。supaya alat elektrik dapat berfungsi dengan wooden maximum 或者是 wooden optimum 一样的意思咯，最完美的发挥。Optimum performance 啊，最完美的发挥，最高效的发挥。所以现在我们讲 Susunan Stella Slurry 有什么好处呢？所以我们必须要改成它 Slurry， 就是哦，我们要把可能现在不要看哎，讲改啊，把这个移掉，然后装在这边，把这个整个哎装来这边，所以这个就保留不要紧。等你的 Bergalan 你的 Wodan 因为 Stella Slurry 的如果是 Stella Slurry 的话，这里的整个 Wodan 将会等于这里的整个 Wodan， V1 等于 V2 等于总 V 等于240。所以 Stella Slurry 的话呢，每一个桥梁它都独自享有完美的那个窝蛋，所以我们为什么装成 slurry？ 第一个原因是窝蛋 bekalan tidak perlu dibahagi nilainya kepada beberapa alat elektrik。我这边写给他多一点咯，他给的答案什么？他给的答案是，要sambung secara slurry， 因为 jika satu alat tidak berfungsi， alat lain masih boleh berfungsi。这个是sambungan slurry 的特点。sambungan slurry 的特点就是其中一个东西坏掉了，另外一个东西还可以用，所以这个我同意，这个我就抄他的。sekiranya satu alat elektrik dalam litar slurry rosak, alat lain masih boleh digunakan。然后我自己想到的呢是 wooden bekalan tidak perlu dibahagi nilainya kepada beberapa alat elektrik。因为它已经可以完美的独自享有完整的那个240了。等一下，我们同学有发一个问题，第三个 point， 我们看一下，可不可以？大家来想想看一下。我们有给了两个嘛，哈，三波跟史拉利的好处给了两个。第三个有同学建议说，可不可以写 rintangan berkurang？ 我想看一下 rintangan berkurang。比较没有这样直接咯，比较没有这样直接，因为他是要什么？他叫我们做改良的时候是做什么？他叫我们做改良是要 membolehkan alat elektrik berfungsi dengan cekap。berfungsi dengan cekap主要的原因是来自于他能够得到满满的加油，满满的打气，满满的240，所以这个才是最重要的 point， 就是满满的240，它不可以再分化。不可以再share share用，那个240不可以再share share用，一定要满满的，这是第一个首要的原因。第二个呢是，如果这个坏，这个还可以用；如果这个坏，这个还可以用，这个也是一个 point 啦。然后如果讲到人当案呢，它就比较间接的咯，比较间接，可以明白吗？人当案是比较间接的功效来的。OK， 我们来到第三个 ，gradan rendah sawai 啊，要肥肥的，要 besar 或者 tebal， 就是你用来连接 lita 的那个 sawai 哈，要肥肥的，因为那你的 mengurangkan rintangan 就可以写在这边 ，untuk mengurangkan rintangan dan kurangkan kehilangan kuasa， 就可以写在这边喽。
那么你就不会重复两个 point 一样的咯。来到第八题，哇，他的手变成大力士的手 ，giant 的手，哎，这个是女子的手来的，变成这样大只去。啊，一个女子的手，她在车面门廊拱，你看 image 的温度把它这边，你要看看 phenomena， 板独烂哦，这个是板独烂，车面是板独烂，干大是本表上。你要看啥都吉利 image 的温度，咱们来加八 ，Maya dekat diperbesarkan。如果你要复习呢，你去找那个 case F， 最后的 case 啊 ，case F， 就是当你的 object 哈、啊、小过 F 的时候，小过半张 focus 的时候，你就会得到 Maya dekat diperbesarkan。然后我们的正面门廊拱 selalu digunakan sebagai cermin titik kesempatan di selekor tajam untuk memerhatikan kereta yang datang。Anda dikehendaki untuk mengkaji ciri-ciri cermin melengkung seperti yang ditunjukkan oleh Raja 8. Lalu juga yang jang. Sekarang kita akan menganalisiskan. Ini yang akan menggunakan apa ciri-ciri? Tentu saja, yang baik adalah cembong. Tidak.所以我们要用真名真功咯，就好像你上鹅伦山呢，你不知道现在还有吗？上古农之类，有时候古农之类它有放一个路边，有放一个镜子的。你们多少年没有上古农之类了？也不一定在古农之类啦，在一个别个地方，如果是很角的那个很角尖的那个弯岔路啊，它就会放这个真名真功。OK， 所以只有真功可以用，只有真功可以用。然后 size 当然越大越好咯，越大越好。然后 kedudukan cermin 呢，当然越高越好咯。如果你放滴滴啊，如果你放滴滴，有一辆车，比如说一辆 Pajero parking 在旁边，你就看不到别的地方了嘛哈，你就看不到了。所以你要高高的。所以真的正面门廊你要选真崩的，因为呢它是 sudut pandangan yang lebih besar。dapat 这个是他的书的答案吧？哈，书的版刚刚特别不是他书的答案。你的正面门廊拱啊，正崩呢？正崩的为什么它可以？这个是正崩呢？正崩的它的好处就是，你这边来的光它也可以反射，你这边来的光它也可以反射，这边来的光也可以反射，所以它就是 wide angle 咯。你们有听过 wide angle 吗？它的 view angle 啊比较阔 ，coverage 比较大，好像你的手机 data 这样子 ，coverage 比较大 ，dapat merangkumi medan penglihatan yang luas。然后你的 size 呢，当然是越大块越好咯，越大块呢就可以 lebih banyak cahaya dipantulkan， 然后你的 image 就越 sharp 咯 ，image 越tajam 咯。Kedudukan 呢要高，因为 elakkan daripada terhalang oleh objek lain， 比如说 parking 一辆车在旁边。你就看不到了，所以 based on answer choose the most suitable curve mirror， 所以答案是 S， 还可以吗？这题是第几？这是第八还 OK 吗？第八 OK 的话，请给一个八号，还是有什么问题吗？大家还好吗？Hello， 还有在吗？大家？我现在一边喝水，我忽然间有一个问题，因为刚才今天我都在尝试做你们的本主板的试题，早上我做了个大沙度，然后刚才4:30之前我做了个大沙度，我都是站着做的，我都是站着完成的 ，OK， 早上就站了那个一小时，下午就站了那个2.5小时，站着去完成你们的个大本主板，自己去尝试看，然后我忽然间有一个问题，我想到说。我太久没有考试了，所以你们考场啊，你们是有得带矿泉水进去的吗？还是你们要喝水，你们必须要走出来的？你们有没有得到带进去的？有哦，可以带的哦。啊，所以我要建议大家，虽然这个不是一个很直接有帮助到的啦，我要建议大家，你们
解答不到问题的时候多喝水，明白吗？因为喝水，水有帮助我们疏通我们的血液，明白吗？所以哈，喝多一点水有帮助疏通我们的血液以及气血流通，然后你可能打通你的头脑的卡着那个关卡，所以你就可以达得到了，比较清醒。多喝水，你的头脑比较清醒。哎，什么意思？我可以做很多年的。什么意思呢？我可以做很多年的，不明白这个意思。所以 get 到我的意思呢？啊，就是解不到问题，喝水，深呼吸 ，OK， 深呼吸，喝水，因为深呼吸，你的氧气就足够在你的头脑，你的头脑不足够氧气，你就会昏昏欲睡，明白吗？所以喝水或者是深呼吸可以帮助你啊吸纳更多的氧气，帮助你冲破那个关卡。然后你就可以回答的问题了。哎，这个是心理元素啊，心理元素。好，回到来第几位？所以所有的技巧我们都要用上，所有的所能够让你的顺利解答的，你都要用上。哎，来到这题，蛮考验大家的书写的这题。现在是有一个配备啊，有一个配备是要防止我们受伤的。Apakah yang dimaksud dengan daya impuls? Daya impuls adalah kadar perubahan momentum yang berlaku dalam masa yang singkat. 真正你回答，从这个 formula 来讲呢，它是 kadar perubahan momentum 已经足够了。但是要更完美的话，因为 impuls 呢 ，impuls 是小很小很小的 t 发生的 ，OK， 所以要更完美，你就加一句 berlaku dalam tempo masa yang singkat。Okay. 还有一个我注意到、哦、就是蛮冷门的，另外一个就是 Apakah itu impuls? Okay. 改次你们遇到问题、啊、你们要非常懂得区别，你们不要误会哦。这个 impuls 跟这个 daya impuls 是不一样的，可以理解不一样的哈。Impuls 直接包到完了 FD 了，所以 impuls 的定义、啊、是perubahan momentum 来的。Impulse 的定义是 perubahan momentum。Daya impulse 的定义是 kadar perubahan momentum。所以这个虽然很冷门，但是你们要会区别，明白哈？万一他出考试出这个 impulse 了，你就要去懂得不要用这个句子啊，不要用这个句子，不要用 kadar 了。如果他问你 apakah impulse， 你在家。Perubahan momentum 前面加一个 kadar 啊，就错了。OK， 好，接下来 terangkan mengapa penunggang motosikal mesti memakai helmet, sarung tangan dan jaket ketika perlumbaan。为什么在赛会的时候你需要穿这些呢？我发现到很多同学哦，他回答这个问题是回答的好像在写马来文作文这样子，就是我们要回答的时候，我们要尽量以物理的观点去回答，而不是写马来文的作文的那种方式去回答。你知道它区别吗？如果我用写马来文作文的方式去回答，它的意思就是这样。如果我是用马来文的方式回答马来文作文的方式去回答，memakai helmet dapat memastikan kepala penunggang motosikal tidak tercedera， 然后逗号或者是句号。Sarung tangan dapat mengelakkan tangan daripada tercedera. Jaket dapat melindungi keseluruhan badan. 你听到这三句吗？刚才我讲的这三句，那三句虽然也是事实，但是它是很 general， 它是没有用上 physics 的、原理，可以明白吗？所以改次你们要回答这些、多多分数的题啊，尽量不要用写作文的方式去写，你要概更互动概更的一些 physics 的原理，比如说你可以说出你的这个 formula， okay， 也是很好的 ，OK， 所以你去看我们先看他的答案，哪里去啊？这边他的答案呢，第九题，如果要更好啊，记得这个也不是很好不了，你加一个 dalam masa yang singkat。就很完美了 ，OK。然后呢，他回答那个
头盔跟手套跟衣服的配备为什么要穿起来呢？因为他讲说，来 impossible kata song san dengan masa pelanggaran。哦，这个就是他要解释，他要解释这个当 D 大的时候，你的 F 就小。Untuk menambahkan masa tindakan pelanggaran， 就是还要增加那个 T 啊。Supaya daya impuls dapat dikurangkan， 你的 F， 你的 T 增加，你的 F 就减少，你的冲击力，你的撞击力就没有这样高。然后他才来写这个 helmet melindungi kepala， jacket melindungi badan。哎，可以这样子，至少他有 touch 到这个 physics 的观点啦。哎，来到我的回答，我是这样子回答了哈。啊，我想到哦，其实你们不用来不及抄，你们不用抄也不紧，是要整个这个 PDF 删给你们，整个 PDF 删给你们，你们也不用看重播了嘛哈。如果你们要看重播也是可以啦。等一下，我要电脑，要你的电脑，我去看一下。嘿、hey， 回来，大家还在吗？来到这个，我怎样解释呢？我的解释是，他要四分嘛，他就尽量回答给他咯。Helmet mengelakkan daya impuls yang besar bertindak ke atas kepala jika berlaku hentakan， 就是你的脑撞击，头部发生撞击 hentakan， 他 helmet 就有帮助减少，或者是 elakkan daya impuls yang besar kerana ia memanjangkan masa impact。或者是 masa hentaman 都可以。Sarung tangan dan jaket membantu mengurangkan kecederaan akibat geseran dengan lantai。如果你翻车，你掉在地上的时候，你有可能摩擦跟那个地上，对不对？所以你的手套跟你的 jacket 是守护你的身体的任何部位，不会因为摩擦力而擦伤，落皮很严重。Selain itu juga menambahkan masa impact dengan dan mengurangkan daya impuls。它除了减少那个摩擦力，减少擦伤，减少破皮，它也是蛮厚的、啊、可能有那个手套的厚度可能有多厚啊，可能有两三 cm 厚吧， OK， 两三 cm 这样子厚，你的衣也是蛮厚的咯，它也可以 menambahkan masa impact 以及减少那个 daya impuls。 然后我再说一个 formula 给它。Jika berlaku pelanggaran atau jatuh ke lantai, masa impak yang panjang dapat mengurangkan daya impuls dan mengurangkan kecederaan. 虽然它四分，我只给三个 point， 但是我相信这三个 point 可以拿出四分，因为是蛮长的嘛 ，OK， 蛮长的，所以它可以分开拿的。可以理解吗？大家可以理解的，请给一个第九，给九号。还 OK 吗？大家还 OK 的，请给个九号。还是有什么问题吗？所以怎么样都好，你就要想出一些 physics 的原理去安插进去，这样子你可能性得分比较保险一点咯。OK， 好，我们来到这边大家都做的正确，我觉得，它的 G sim 是200 kg， 我们就得了一个 another hand。这里暗示它有一个 EC 的系列，就是 U 等于零，格拉朱 maximum V 这个 final velocity 咯，格拉玛莎 T 十三，你动感拉朱 maximum 的 unit SI， 所以又把这个拉朱 maximum km 的降换成 SI， 这个大家都会啊，41.67。不就当摩托车高一度，不就当 A 等于 V 减 U 的 T， 既然我这刚才这边已经找到 MSCE 的嘛，我顺便用咯，我顺便用 MSCE 的咯，我就用在这边咯，啊，就 RQ 减好了，就 RWOW 除以3，就等于44.167 MSCE。如果你是用那个 KM 呢，如果你的本就单是用150减掉0除以13，这个就很奇怪了。你的 unit 呢，如果你用这样子做哦，你的 unit 会变成一个东西、啊、你的 unit 会变成 kg 加减一十二减一，就很奇怪嘛，它有两个时间的单位。因为我发现到现在丰都数学，丰都的数学在教那个拉朱的时候啊，它可以接受这样子的答案哦，竟然
他竟然可以接受 Form 2的数学，可以接受这样子的答案。但是我比较完美理想化，就要给他一律只有一个，OK，只有一个。Daya mendidak ke atas motosikal berlumba N2. Hai Daya tani MA, tani GSIM KG. Oh, sorry, sir, 这个是 KM 啊，你们没有提醒我的嘞。这个是KM jump 减 E US 减 E 啊，有一些数是可以的，风度的数学是可以接受这样子的答案的。然后现在我们是来到 Daya，Daya 是 KG 再乘以 MS 减二，所以你的 unit 你可以写 kg ms 减二，这样子也对，直接写一个 newton 也对。OK，我们来到第一道的，看到的。现在有四辆摩托车 PQRS，有不同的元素，然后我们要做的是什么？paling sesuai untuk bergerak dengan kelajuan yang tinggi，而且又 selamat 的，又要高速行驶又要安全，直接标价嘛，看，又要高速行驶又要安全。好的，但是我们是还要满足他们的要娱乐，要寻求娱乐的心态，还是要设计给他们。来到，OK，当然就是要有 ABS 咯。我们之前好像沙巴的那个题有谈到，看沙巴那个题，anti-brake 呢，anti-brake system 呢。ABS 的完整名字叫什么呢？忘记去了嘞。ABS 的完整名字，anti brake system 是 auto anti brake system 还是什么样子？所以它不会，这个 ABS 啊，它不会让我们的轮子直接锁死去。如果我们的 motor 或者是汽车没有装 ABS 的话，当我们一踩那个刹车剂啊。我们的轮子就会被锁死了，轮子锁死的话哦，就会造成你 drift 就是滑倒，就是 burn 哦，anti lock brake system，谢谢，选你 anti lock brake system，周末有餐餐，马来文又餐餐英文的，所以刚才讲。如果你的我们的汽车或者是摩托车没有这个 ABS 的话，它就会锁死我们的轮胎，我们就很容易忘或者是漂移啊，就是直接滑了，直接滑掉了。但是有 ABS 呢，它是会一下子停，一下子走，一下子停，一下子走，停走停走。当你踩 brake 完，它会停走停走，在很快的 frequency，很快的 frequency 停走停走停走，就会比较安全。所以我们就要选有的咯，没有的就直接排斥了，因为这个是很重要的一个因素，没有的直接排斥。然后其他的呢，这个点也是很容易做决定的，这个点，定义等八度度，你很高还是要很低呢？比起你看这个905，这个1010，这个815，这个1055，我们要选低低的，低低的比较好。为什么呢？我要你们抄起来哦，这个 point，因为它 merendahkan pusat gravity lebih stabil。你们还没有学过这个词哦，pusat gravity，center of gravity，英文叫做 CG。在 Form 6呢，可能我们会 Form 6可或者是升大学的时候，你们会学到，如果你们还是继续学物理的部分呢，你们会学到 pusat gravity 或者是 center of gravity，每一样东西都有的。比如说，你站着的时候是这样，你坐着的时候是这样。请问你坐着的时候比较稳，还是你站着的时候比较稳？请问你是 A 的 pattern 比较稳，还是 B 的 pattern 比较稳？比较 stable。来，请大家回答。答案是 B 啊。为什么呢？因为你站这时候啊，你的 center of gravity 是比较高的，距离地面呢，距离地面你的 CG 比较高，所以它是不稳定的。但是你坐着，好像你有没有印象？如果你爬山或者是你下山的时候，比如说山是这样子，
上一天我去爬山，比如说你有一个桥啦，比如说你有一个很幽一棵树木躺在一条河中间，一条河啊，这条是河啊，然后有一棵树木躺在中间，如果你要安全的走过这个树干啊，你是不是要把你的身子放低？如果害怕跌倒的人呢，他是不是要蹲着走，蹲着慢慢走过去，是不是？如果很勇敢的人，他就站着走过去咯，但是站着是不稳的，站着很容易东歪西倒，不稳，他容易跌倒左边或者跌倒右边。但是你蹲着走过去呢，就很稳当。同样的道理，你坐着的时候是比较稳的，你站着的时候就比较不稳，因为你坐着的时候你的 CG 比较低。同样的原理，你的摩托车呢？你坐上去的时候啊，这个位置要不要太高？太高的话啊，它就不 stable 了。你看为什么赛车手啊，当他要做一个紧急弯的时候，你们有看过 Formula One 吗？哎，不是这个赛车啊，赛摩托，他会把他的身体斜的。你们我没有办法形容，就是他要弯一个 slack go 的时候啊，他要弯一个 slack go 的时候，他会把他的身体向下斜。你知道我讲什么吗？身体向下斜，它的 CG 就降低了，它就比较稳，这是其中一个原因。可以明白我说的吗？这个部分，明白的话请给一个二号。你们有看吧？应该不知道有没有看过。你要玩一个 slack go 打架的时候，你不可能这样子自制架过去的，明白？你一定要躺下，稍微弯下你的身体。稍微弯下你的身体，甚至还有些是膝盖斜斜的啊，膝盖动到地上。这样子你的 CG 啊，你的 center of gravity，你的 pulse gravity 就比较低，就比较稳固咯。然后有同学在 chat box 里面问，为什么斜的方向和弯的方向是倒反的？这个你们要等 form six，你们读 Gragan Mumbula 的时候才会学到，暂时我就不谈了。格拉干蒙布拉会谈到有关系跟那个 Daya Mumbusak 跟 Daya Centripetal Force 跟 Centrifugal Force。之前我有跟你讲过嘛，噻，Daya Mumbusak Centripetal Force，还有一套叫做 Centrifugal Force，向外的力度，一个是向内的力度。在我们学 Gravity 的时候，我们有跟你谈过嘛，噻。但是这个我不想谈了，这个是 Form Six 的部分。所以这个哈、啊、要低低的才能够 Merenda 跟 Pusat Gravity lebih stabil。太高的就不要那个，这个1000多，这八百多，当然是选八百多的咯。这个也是千多，这个接近一千啊，所以这个很理想。再来呢，我们的轮胎是要 Debao，这边这个 Debao，这个 Debao 才940，这个 Debao 是最大了，1440。啊，这个 Debao 这个也是蛮 Debao，但是这个就差在没有 ABS，所以 Debao 的用意呢就是。手工安阳 lebih baik，它可以比较好的支撑你的整个机身，因为整个机身也是蛮重的嘛，所以你的包的话，你就可以撑得住咯。然后还有就是 menambah 跟 jangkauan 那个蓝带，因为你的包了啊，你的这个宽度啊，它就接触到地面比较大，接触到地面比较大，它就比较稳当，比较稳当咯。OK，再来还有什么原理啊？这个机芯。Jisim yang ringan supaya boleh bergerak laju。所以综合这些所有呢，我们就选一个 R。ABS 做什么？ABS dapat diberhentikan dengan berkesan dan selamat。所以你们可以完全的参考他的答案，完全的参考书的答案。只是说那个这个要加一个 point 啊，这个也是有 Pusat Gravity Rendah dan Stabil。Pusat Gravity yang rendah lebih stabil 都很好，它的原理都很好哎，你们可以参考的。我没有空间写了，所以我就一次过写在这边全部哎。所以十分就是四个 point 拿两分，OK，这个一个 point 拿两分，这个拿两分，这个拿两分，这个也拿两分，就八分了。然后哦，当你结论做一个 conclusion 的时候，这个拿一分，做了这个。选择哪一分哦？你还要重新写出来，因为比雷汉
Motosikal lumbar arch mempunyai jenis brake ABS dan jisim yang ringan dan tempat duduk yang rendah dan ketebalan tayar yang lebar. 这样子你要重提一次的，明白吗？如果你只是在结论写一个啊，我选择 R， 然后就空掉了，你就只得到一分不了。哎，我发现到有些同学这样子咯，很可惜啊，因为你选对了嘛，很可惜你选对了你的选择，但是你没有重提一次，重提这个一次，重提这个一次，重提这个，重提它，略略的重提，不用将完整的重提它了，就是这样。有些同学他就写哦，我选 R 就终结了，这样子啊，他只得到一分不了。他 miss 掉后面的分数，后面呢你不用写到太详细的，你不用写错Lebar tire 是多少 mm， 机芯是多少 kg， 你不用这样子写的，你只需要写它的大跟小就可以了。很怕有多少人的，不用写多少高多 cm 这样子，多少 cm 多少 mm 不用写的，只需要写它的结论。重提一次呢，那么这边就又再得到一分，所以你就不会 miss 掉它的分数吗？可以明白吗？大家 OK 吗？这个要知道哦，这个十分的技巧哈，可以，大家 OK 的，请给一个十号。还好吗，大家？看我的，还有十分钟不了。Okay, 还有十分钟、哦、我们就这边我就跳过来，过后你们自己看哦。Okay, 自己看这个啊，这个我也不会的。这个第十题啊，我几乎是当我们是医生啊。这个 mengapa isotop yang memancarkan cahaya alpha tidak sesuai digunakan sebagai penyulih dalam bidang perubatan？ 这个我也不会的，所以我要 search internet。你们可以去 search 啊，什么是 tracer 的意思 ？tracer 的意思啊。刚才早上我搜索 internet， 它就是意思说，凡是那个 sin x 啊，还是照 X 光啊，或者是照 MRI 啊，这些都是有关系跟 tracer 的，就是说你要 detect 你身体里面的情况，你要侦查到你身体里面的情况，你要照一个图像出来，这个就是 Bernoulli 或者是 tracer。为什么 isotope？ 如果它是释放出 gamma alpha， 它不适合用来做 tracer 呢？因为本能不算低是一个原因，然后它的本有难高是一个原因。这个是我建议你们看答案啊，这个 DC 的第十一题 C， 哪里去啊？你看它是说 ，jala alpha mempunyai kuasa penembusan yang paling rendah。哎，几分这个？哇，四分哦，四分哦 ，OK。Jala alpha kuasa penembusan 很低，然后呢，这一句我就不知道讲什么。Jala beberapa cm dalam udara， 可能他是要讲他的半江龙棒吧 ？OK， 可能他是讲半江龙棒，所以这个没有办法了，这个只有十倍了。OK， Jala alpha tidak melalui tisu badan maka tidak boleh dikuasa。这个也是关系跟kuasa penembusan 啊，这个 point 也是关系跟kuasa penembusan 的 point 来的。然后还有一个比较明显的呢是 Jala Alpha 啊，它的散本有难很高，然后会 memusnahkan sel manusia， 因为 gamma 也是会 memusnahkan 嘛，所以你总之是要想出理由咯，总之是要想出理由给他。然后呢接下来是 radiotherapy 化疗啊，化疗要拿来治疗这个 cancer，然后他叫我们设计，就当做我们是一个医生，这个有没有搞错嘞？能够mengurangkan kesan sampingan， 要减少你的副效果，然后要选择用什么sinaran，你要 alpha beta 还是 gamma， 然后你要怎样照射，以便说它是很准确的照射在你的 cell cancer， 而不是遭到无辜的细胞也死去。然后你的 dose， 你的剂量，你的那个化疗的剂量要几大？还有就是你要透露几多久，你要在那个照射的时候透露多久，你的身体透露多久在那个化疗的情况之下，辐射之下。所以这个十分
如果我看到这样子的问题，我就不要答了，我跳过了。哎，这个完全书本都没有谈过的，这个是课外知识来的。哎，医学的知识，除非你 bio 很好啦。哎，你 bio 很好也未必能答到这个问题，因为它是医学的领域嘛。来到这边，我们看它的解释。所以这个大家略略的读过来，略略的读过，我相信出题的几率是比较少的，这个江南 OK。如果出的话，我就跳过了，不要答了哈。如果没有得选呢，就记得咯，记得这边，大概记得啦。一定要用 Shinagama， 因为 Alpha Beta 是不能透过你的皮层，一定要用 Shinagama。Karena mempunyai kuasa penumbusan yang tinggi。Tetapi kuasa permanen yang paling rendah. Mempunyai tenaga, 它的高能量能够杀掉癌细胞。Menggunakan MRI, sinar X atau pemeriksaan CT untuk menentukan kedudukan tempat sel cancer. 我们不要射错地方，不要遭到无辜的细胞也死去很多，肯定会死的，肯定会有无辜的细胞死去的，但是就不要扩散到它的范围，不要把它范围扩散到太大。Mengenal pasti kedudukan sel cancer dengan betul, menunjukkan sinar gamma dengan tepat ke atas sel cancer, 就当作你是医生哦。Untuk mengelakkan pemusnahan sel-sel hidup yang lain, dos 它的剂量啊 ，dos sinaran yang diperlukan adalah 中等，足够就可以了。因为呢，如果太低的剂量呢，它不足够来杀掉那个 cancer 细胞。如果剂量太高呢？其他的也会死掉很多，然后你的透露的时间呢不可以太久，会烧焦去的，我们的皮会烧焦去的，明白？在那个 Shinagama 太久的话，你皮整个都烧焦去了。然后你都没看到 cell cell sinaran 来把它 dimusnahkan， 所以这边大家没有办法为难大家一下，要去读一下哦。好，来到这边 kertas tiga， 我顺便谈一下，我只有大概五六分钟。这个你们有去读过吗？我略略的讲一下，这个是这样的，它是要准备这些器材给我们，准备这些器材给我们，然后有一个 cylinder penyukat， 有一个 pemanas rendam， 有 thermometer， 有pengacau， 然后有 jam randik， 然后它要我们的procedure 是这样子，susun 你的 specimen， 然后sukat dan tuangkan 125 cm³ air ke dalam bikar， 所以我就用这个 bikar cylinder penyukat 测量一个125 cm³ 的那个水分倒下在这边，倒在这边，然后就做什么？ Anggapkan 1 cm³ 等于 1 gram。 我们要有这个常识哦，我们要有这个常识，就是通常啊 1 kg 等于 1 liter， 通常。所以你看这个是gsim 的单位，这个是 isibaru 的单位，来考考大家，为什么 gsim 的单位可以直接同等于 isibaru 的单位？为什么在数学 1 kg 直接可以等于 1 liter？ 考考大家课外知识。这个很明显就是不同的 unit 嘛，怎么它可以同等化呢？它的关键就是在哥顿巴旦，回答正确了，哥顿巴旦，因为吼 ，gsim 等于哥顿巴旦呢等于 gsim 除以 isibaru， OK， 然后呢，1 kg 等于1 liter 等于1000 cm², 所以这边有讲嘛，1 cm² 等于1 gram 嘛，哈。所以1000 cm² 等于1 kg 咯，哈，1000 cm 将会等于1000 gram 咯，哈。所以可多巴旦 air 刚好也是等于1000，哎，1000还是亿啊？总之哦，他的意思是说，当你可多巴旦乘以1000 的时候，你得到的 gsim 是相等的。OK， 可多巴旦 air 是多少 ？density of water。
1 gram per cm cube， OK， 这个是 ketupatan air 啊， 1 gram per cm cube， 所以你看啊，这个是 1 gram per cm cube 减三，然后如果你这边是 1000 啊， 1000 gram 的话， 1000 gram 的话，你把它搬上来， 1000 gram 就是 1 kg 嘛，哈， 1 kg， 你把它搬上来就是 1 gram per cm cube 乘以 1000。 哦，sorry， 这个是 cm cube 啊 ，cm cube， 所以你就会割掉这个，然后就变成 1000 gram， 所以 1000 gram 等于几 sim， 所以等于1 kg， 所以你可以做一个总结， 1 kg 等于1 liter， 或者是 1 cm cube 等于1 gram， 它的原因是因为它的 ketumpatan 的问题， ketumpatan 造成我们可以这样子简化啊。不过人家大舒服 awal x， 所以当你把那个 125 cm cube 倒进去了，你就测量你的舒服 awal， 舒服 awal 是 x， 然后呢 panaskan bika dengan menggunakan panas rendam berkuasa， 这个已经固定了，这个是 dimalakan， ditetapkan dimalakan constant 来的， 1 minute 也是一样，这个是 t 啊，所以你有这个 p 啊，p 乘 t 就是你的 q 嘛，嘿 ，p 乘 t 就是你的等那个，你就知道说。 在这个 1 minute 里面，我用这个 100 watt， 我可以提供给他多少的那个哈巴 ？Kacau air perlahan dengan mengacau dan catatkan suhu maksimum y. Hitungkan peningkatan suhu dengan menggunakan formula berikut. 所以，温度的增长就是等于 final temperature 减掉 initial temperature。 再重复我们的试验，用不同的 EC 八度 air。 变成 200 gram， 300 gram， 400 gram， 500 gram， 这个用 gram 的话你就量，虽然这边是 cm cube 啊，这边是 cm cube， 因为刚才我们已经讲了，我们已经讲说1 cm cube 等于1 gram 啊，所以这个 200 gram 其实就是你用你的 cylinder pinion gun 量一个 200 cm cube 就可以了，这个是 300 cm cube 也是可以的，OK， 所以你就 daripada experiment di atas nyatakan。 Pembole ubah dimanipulasikan. 我们调动的是 gsim air. 我们调动的是 gsim air. 可不可以写 EC 八度 air? 可不可以写 EC 八度 air 呢？我们调动的。我不想写 EC 八度 air 啊，是因为我在这里有看到他说，我们要 plot 的 graph 啊，是有关系跟 gsim 的。你看到没？他这边交代，Lukiskan graph。 data melawan GC 啊 ，satu per GSim， 所以我看到这里啊，它是要我们连贯去 GSim， 所以我这里就尽量不要写 EC 八度，不要写 EC 八度，可以明白吗？虽然我们刚才讲，你量的时候200 cm cube 的 EC 八度 sama dengan 200 gram， 所以你也可以讲说哦，我 manipulasi 的就是 EC 八度 呀，你可以这样子讲，但是因为啊，你看这里也是直接放 gram 啊，虽然它的第一个 step。 第一个 step 它是放 cm cube， 但是后来它是放 gram， 所以我们要把那个 formula 58 manipulation 当做是 gsim air。 formula 58 gram plus 呢是疏忽的提升。接下来还要我们把所有收据的啊这个 gsim per gram， 1 per gsim 就 gram 减一，然后这个疏忽 awal dalam Celsius， 疏忽 akhir dalam Celsius， peningkatan suhu 等于疏忽 akhir 减疏忽 awal 也是 dalam Celsius。 然后我们五个数据，第一个是 125 gram， 第二个是 200， 300， 400， 500 gram。 这里我为什么要打叉哈？因为我发现到，如果你拿一除一二五，你会得到很多零，对不对？ 0.00 什么什么，对不对？所以如果你只是放 gram 减一哦，它就会很难 plot graph。 因为你等下你要用这个 c y， 把这个当做 c y， 这个当做 c x， 所以这个是 c y， 这个是 c x 在这边。如果我们数据都是 0.00 0.00 0.00 0.00， 这样就很难画 graph， 你的 c x 会比较繁杂一点。所以在这里呢，你可以直接把它换成 kg。 当你把它调到 0.12 kg 的时候， 0.125 kg 的时候，它就不会这样子
小数点了，你们明白我表达的吗？你们明白吗？到目前可以明白，请给一个2号，因为我没有拿出来我的计算机，所以如果你 compare 看，你按一个一点一除以125比较好看，还是一除以0.125比较好看？一除以0.125等于多少？请你们告诉我一下，一除以0.125等于多少？我没有计算机在身边，你们帮忙按一下。一除以0.125是多少呢？还是你们都没有？八，直接八，给八。哦，这个数据是很美的嘛，噻。比起这个啊，这个很难写的，噻。所以我们最好哦，把它换成 kg 减一啊，这样子，把它换成 kg 减一，你就很好画 graph 了。然后呢，这个红色的部分是我额外写出来的，我额外写出来哦，我要研究看为什么他教我们画，为什么他教我们画这个。Peningkatan suhu melawan 1°C， 可能你没有研究的话，你就不知道为什么来龙去脉，他为什么要教我们画这个东西。所以我这边解释给大家哦，就是 Q 等于 MC theta 嘛，刚才我们已经稍微有提到这个 PQ 嘛 ，PT 嘛，所以我就想到摩丹哈巴的 case。1°m 换成什么问题？这个同学打 chat box， 1°m 换成 kg，m 也需要换成 kg 吗？哦，这个你可以，你如果要方便，你就直接换咯，直接换也可以。OK， 0.125， 0.200， 可以的。你要一律啦，如果你这边早就放 kg， 你就要一律都0.0.0.0.。如果你这边放 gram， 你这边就要125，不要放0点咯，哦，你就看你的情况啦，都可以的。所以我们知道它有关系跟 pt 等于 mc perubahan theta， 所以这个已经有了，你就靠你的这个 bombolet ubah glabalas 来找到 m 也需要的，所以刮痧等于100。Permanas random 63，这些都是得到的，所以 P 跟 D 已经被得到了 ，C 也是得到，因为它是用水嘛，水的 C 是得到的嘛，它没有在中间换其他的液体嘛，所以总而来讲，你搬来搬去哦，你把不相关的搬掉的话，你会剩下一个 M 跟 Perubahan theta， 剩下这个 M 跟 Perubahan theta， 因为 Permana 全部丢在一起。伯马拉全部丢在一起，就变成一个伯马拉总的伯马拉。在这里，我就看到一个关系，就是哦，1 per m berkadar terus dengan perubahan suhu， 或者你要这样子写也可以 ，perubahan suhu berkadar songsang dengan 1 per m， 啊，这样子，我们得到一个关系是这样子的，所以这个也回答了为什么我们要画这个 graph。所以当我们画 graph， 记得你的答卷要有。那就 graph 要有，记得哈，所有占据分数的那些 graph 的条件，然后你要有 symbol， 你要有 unit， 如果它的 symbol 是有那个意思的，跟来干数户写起来，跟来干数户 symbol 跟 unit， 然后这个没有办法讲嘛，萨杜伯基西嘛，啊，也可以啦， symbol 跟 unit， 然后你会得到这样子的一个 graph。最后呢，nyatakan hubungan antara theta dan 1°m。即使我没有画这个出来，刚才我通过这个演算，我也知道它是这个巴西 berkadar terus dengan 这个巴西。所以我就讲 kenaikan suhu theta berkadar terus dengan 这个巴西呀。然后 hitungkan kecerunan， 这个应该没有什么重要了 ，OK。Apakah berlaku kepada kenaikan suhu? Jika ni de GC bertambah, jika ni de M 增加， jika ni de M 增加， GC bertambah， 你的suhu 会增加，讲suhu 会增加吗？suhu 会减少，因为我们 Q 等于 MC perubahan theta 嘛，哈，然后你这个已经得到了哈，得到，这个 C 也是得到，
当你的 M 提升，当然你的这个就是减少咯。OK，M 提升 ，problem data 就减少。这个是即使我没有看 graph， 我也可以回答。OK， 这个是用公式去回答，所以我们就解释到这边，其他的你们就自己用功去看答案了哈。好，我们超时了7分钟，所以我们就到这边学习啊，希望大家有学到东西，祝福大家加油，我们就拜五再见。拜拜。